说世界周年庆解密任务《鸟之物语》，解锁成就进度，赋予伙伴案件。今天解密有点难度，赶快点个关注来抄小冉的作业。首先，我们在时光之学帐篷内找到德莱尼妹妹阿历克斯接任务《鸟之物语》，然后到周卓讲故事舞台的左侧，找到鸭人瑞沙德交任务，并接取新任务《鸟之落雨》。我们需要拾取4根羽毛，这4根羽毛都在德拉诺地图中，不要跑错去外域了哟。第1根羽毛在阿兰卡枫林，我们通过主城传送门传送到阿什兰，然后飞到阿兰卡枫林，坐标45.8、53.6。在高塔上方的平台可以看到一个罗盘，在罗盘下方底座上拾取第1根羽毛。第2根羽毛在塔拉多地图的左上角，沙塔斯城的左侧，坐标29.6、29.5，在水边的石头上拾取第2根羽毛。第3根羽毛在纳格兰地图的右上角，坐标83.8、19.4，在石柱顶端拾取第3根羽毛。第4根羽毛在双火岭地图中你的要塞旁边，坐标42.1、67.5，这块石头上。正常的话拾取就可以了，但是这个位置很多玩家出现了 bug， 开了要塞船屋的玩家飞到这里就会被卡位面，看不到羽毛，稍微远离一点就又能看到。小冉就是被卡了位面的玩家之一。我是怎么拾取到任务物品的呢？首先我们稍微远离一点就可以看到石头上的羽毛了，然后我们按 ESC 键选择选项，选择开启交互按键，并设置一个快捷键，切换成御龙术飞行模式，在你能看到羽毛的位置起飞腾空，加速到羽毛的位置，然后狂按刚刚设置的快捷键。如果你手速快的话，直接用鼠标点也可以。如果你的角色头上弹出了一个放大镜，证明你交互成功，但此时不会弹出任务进度。我们稍等几秒钟，然后重新起飞远离这里，再返回到这块石头上，就显示任务已经完成了。拿完4根羽毛，我们回到时光之学周卓讲故事舞台左侧，找到鸭人瑞沙德交任务就可以啦。我们会获得5个青铜币，并点亮成就进度助理宾客关系经理的助理其中的赋予伙伴案件。记得点关注，小冉还会更新后续的解密攻略。我们下期见啦，拜拜，小冉爱你哦。